老公，快救救我！我不敢啊，老婆。亲爱的，我们走。拜拜，母夜叉。渣男，你给我等着！啊啊啊、抓去喂鱼。老婆，我错了。妈妈，我肚子疼，想吃肉。等着儿子。好香呀，妈妈，你吃吗？妈妈爱吃草，不爱吃肉。哇，天天有肉吃。妈妈，为什么肉这么少，都是骨头呢？亲爱的，给你吃骨头。宝贝，你真好。放开我老婆。回家吃狗肉。如果没有你，这一切还有什么意义？老婆，对不起，我没有保护好你。救救我。我来帮你。谢谢。再见。不要过来啊。我要吃了你，我要吃了你。谢谢。怎么了，大黄？肚子不舒服吗？这是什么？真好玩，孩子。妈妈，我没事。妈妈，我喜欢你，我要和你在一起。可是我们不是同类。为了你，我愿意变成人类，真疼呀。这回我们可以在一起了吧？可是我是章鱼，我是章鱼。宝贝儿，我带你探险。好的，我害怕。我会保护你。木乃伊，快跑！果然，女人要靠自己。我不怕你。嘿，妈妈，孩子别害怕，妈妈救你。绳子要断了。妈妈，一举两得。爸爸，换作是我，你也会这样救我吗？对不起，我错了。